昨天比就感觉好一些，当然还有一些失误，但是今天已经过去了，然后我希望我就调整好自己，到自己的单项好好比赛。是的，就特别感动了，我激动了，就其实节目中也已经开始特别感动，然后也想哭，就憋不住了，就哭出来了。当然有一些可惜。